样，反正我是谁？现在拍影片啦！现在说着漫长。那个头2号吧，我刚刚呢坐在大厅和电视厅的楼梯那边，现在去大厅那里做那个小弟的任务，就被叫过来了。先票2，票你啦，2号，票你啦，票你啦，2号。都不要吵了。狼都不要杀我。
没人要去解哦。厌色哦。1号好棒哦。最后一个人。
没手机没电了。现在视频就到这里喽，拜拜。